大家好，我是唐山装修工厂大崔啊。今天呢，给大家说一说半包中的辅料的问题啊。这个视频呢，可能会涉及到一些品牌，大家呢在观看的时候一定要多点赞，然后呢收藏，可能呢这个视频就会被屏蔽掉或者怎么样。咱们呢说一说，就是说很多业主啊选择半包的原因，就是担心这些商家呢会以次充好啊，尤其是主材方面，所以说选择了半包。但是半包过程中啊，还是有很多的辅料需要您注意。给您说说啊，就是咱们这块所说的品牌呢是大崔用的品牌，并不代表说这个品牌一定好啊，就是说常规我在用的啊，您呢作为一个参考。第一个呢，我们从改水电开始啊。水电线呢，一般我这块呢就采用一些国标的电线，然后呢有一些特殊要求的，我们会用一些熊猫的，还有这个华光的啊这些电线。然后呢，还有我们的水管，一般我这块呢用日丰、伟星啊、金牛、保利啊这些。水电完了之后呢，我们就是这个防水呢，我现在基本上也就用两个品牌，一个呢是东方雨虹，一个是德高啊，这两个品牌。然后呢，这个其他品牌并不是特别不好啊，给您提示这些品牌的原因，就是说大家在选择这些品牌，有些装修公司会用一些进口品牌，我的建议呢，不要选择进口的也可以，但是呢，一定是咱们比较知名的啊，完全就没有听过的啊什么。德国工艺啊，日本技术等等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那根本都是假的居多，所以说尽量选择知名的，基本上差不了太多。然后呢，我们沙子水泥这块其实也有关键啊，像唐山地区呢，我用的水泥就是冀中水泥啊，因为呢标号比较高啊，粘贴牢固程度比较好啊，并且呢这个称重啊，重量呢也不会有这个小品牌的缺斤少两这种问题。沙子呢，我会选择的是河沙。河沙呢，地砖呢选择的是中沙啊，墙砖呢一般的是细沙。这个沙子也很关键啊，不要忽略。其次呢，我们这个木工吊顶啊，一般呢有选择青钢龙骨和木龙骨啊，根据业主的要求。比如说啊，做无主灯的吊顶呢，我肯定是用青钢。边吊的话，其实很多啊，性价比更高一点的用木龙骨也是可以接受的，可以也是没有问题。但是青钢呢肯定是更好一点。石膏板呢，你像圣格班、龙牌啊、泰山啊等这些石膏板啊，都是在用的范围之内。其次就是我们最多的就是说这个粉刷阶段，粉刷阶段呢，我这块用的这个石膏啊，用的基层的石膏呢，用的不是用特别大的品牌的啊，石膏呢就是本地的，因为它是属于基层里面的。我们这块我用的呢是东方的石膏，然后呢腻子我选用的是美潮的400，这样呢两片腻子啊，腻子越好的话硬度会比较高啊，工人打磨的时候很费劲，但是呢它对墙体的话比较好啊，就是说，这个美潮的腻子跟这个东方的腻子差价呢，就是东方的腻子呢是12啊，美潮的呢是24，所以说差价一倍，所以说大家在选择这些品牌的时候还是挺关键的。最后呢，就是说这个乳胶漆啊，乳胶漆我推荐的就是我一般给业主选购的呢，就是说在一个什么价位上呢，大桶的啊，500，基本上是800左右吧，我们拿大概是500左右。给业主报价呢，基本上在800左右。这种5合1级别的一个乳胶漆一桶啊，18升的这种一桶的这种家装用呢也是非常合适的这就是整体下来一些辅料方面大家需要注意的东西。可能大崔的品牌呢，并不是全部都是一线，全部都是最好的就是说您一个参考，这些东西呢，您是可以去参照或者说同等价位、同等水平的去对比的。好了，今天呢就跟大家说这么多这个视频比较长，谢谢大家看完。